小朋友们非常喜欢的拖拉机玩具，终于有斗了啊！这个拖拉机头没有变化，还是以前的老样子，挂钩非常容易。这个斗呢是塑料材质，后边能打开，没有动力啊，没有动力滑行。拖拉机呢是金属壳，红色部分是金属壳，后轮带回力。魔性的声音，前面有一个灯光，发动机的造型。